1:3:2:3，好，所以同学，题目告诉我们说要燃烧1摩尔的酒精，那需要几摩尔的氧气呢？3摩尔，就是题目的那个分子式，所以第一小题是3摩尔。那可以生成多少克的水？我们来看一下，1摩尔的其实不用每个列了，因为其实到最后你算的话，你就发现你只要列出你想要的数字就好，对。好，不过我们还是来看一下酒精的分子数多少呢？我记得好像是46，对不对？46嘛。好，所以就是46克。那氧气是32，对不对？好，我们算多次32。那32的3摩尔的话就是96克的氧。好，二氧化碳是44嘛，对不对？好，也很常用，所以会产生88克的二氧化碳。然后呢，水是18，对不对 ？H2O 18，3摩尔的话就是3×8的4，54克。好，所以就说46克的酒精跟96克的氧气燃烧，产生88克的二氧化碳跟54克的水。好，所以水的话就是第二小题54克。好，那多少个？这边有2摩尔，对不对？我们就用2摩尔去算嘛，2摩尔就是1.2乘以10⁻24次方个。OK， 所以这个是第3小题的答案。好，所以第一小题在这里，第2小题，第3小题。好，那这个题目好像也很简单。那我们看一下学生演练第3题，已知碳和氧产生二氧化碳的分子式是3C+O2 变 CO2。好，那这一题呢，我也直接来看一下哦。学生演练3，好，碳跟氧的化合呢，会产生它的摩尔数比也是1:1:1，对不对？很单纯的1:1:1。好，所以这是我们要参考的部分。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给你的材料是多少呢？是2摩尔的碳。2摩尔的碳跟4摩尔的氧，4摩尔的氧。好，请问你可以产生多少摩尔的二氧化碳？这边给你2跟4，但是你只能用到多少呢？2，对不对？因为你不可能用到4嘛，因为这边不够，对不对？谁是限量试剂呢？碳。如果这边有4就刚好可以用完了，可是它用不完，所以呢，这边 S 应该得多少摩尔？应该是2摩尔，对不对？因为最多用到2嘛，2:2:2，对不对？所以 x 就是2摩尔，所以最多产生2摩尔的二氧化碳。那2摩尔的二氧化碳是多少公克呢？1摩尔是44克嘛，2摩尔就是等于88克。所以第2小题就是88克。那多少个？也是一样，1.2乘以10⁻24次方个。好，所以这题目都很单纯，对不对？好，没有太过复杂的计算。好，那看例题4。好。好，我们看一下例题4，
氢气与氧气的其分子数比为3:2。这讲的是材料部分哦。完全化合为水蒸气之后，剩下的氧与水蒸气的摩尔数比为何者？好，这题目听起来有点复杂哦。其实它是告诉你说，它的材料是有3份的氢跟2份的氧哦，3:2。然后它变成水之后会怎么样？哦，好，那一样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好像没有问到克数，对不对？那我们就不要管克数，好，没有再问克数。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摩尔数比是2:1:2，应该正确嘛？对不对？2:1:2。好，那它现在这是我们要参考的配方，对不对？那它现在给你的材料是什么呢？是氢跟氧是多少呢？3:2，对不对？分子数比就是它的数量意思了哈，分子数比就等于摩尔数比哈。好，所以这边就是它给你3跟2，它问你水应该要产生多少？因为这边是2:1，对不对？哎，这一题要怎么办？请问谁会用完，谁会剩下？氢会用完还是氧会剩？怎么会2个都会剩？一定有一个会被先用完嘛，对不对？用到满的话，谁会剩下？氧还是液体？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有2个数字，对不对？我想一下，我记得有一个判断法，可以判断谁是限量试剂。你看哦，这个是配方，对不对？好，那如果这边材料用完的话，它差了几倍呢？1.5倍。我记得限量试剂的判断方式就是把它们2个相除，相除。这个相除之后是2/3，对不对？这相除之后是什么？1/2。好，那谁比较大呢？3/4。比较大的会先用完，比较大会先用完，好像有这种判断方式啊。好，所以你来试试看啊，你看哦，如果把它2:1:2啊，如果变成3比几？2:1:2的话，可以写成3比多少？1.5，对不对？好，3比1.5比多少呢？3，对不对？这个方法会把谁用完？把氢用完，对不对？那另外一个方法，你看，如果你说把2用完，就变成4:2:4，对不对？那有没有可能用到4呢？不可能，因为它只有3，对不对？所以很明显是氢气先被怎么样用完，知道吗？氢气先被用完，所以最多是把3用完，这个只能用到1.5，知道吗？不可能用到2，因为用到2的话，它会更多，对不对？所以你会发现它会怎么样？氢会用完，然后呢，这个会剩多少？氧会剩2减掉1.5剩多少？剩0.5摩，产生多少呢？产生3摩的水，可以吗？所以最多只用掉1.5，氧气还会剩下来。好，那他问你的意思是说，剩下的氧跟产生的水的摩尔数比几比几？0.5比多少？0.5比3是整数的话是几比几？0.5比3等于应该是1比6，对不对？你把它变成整数的话是1比6，所以是1比6。所以这题答案是1比6，可以吗？这种不是整数就不是那么容易判断，但是，反正就是把配方材料相除，数字最大的就是用完的。好，我们看例题5，双氧水为过氧化氢水溶液，有重量浓度10%的双氧水溶液68克，跟1公克的二氧化锰混合，双氧水完全反应形成水和氧，化学反应式是2H2O2 形成2H2O 加 O2。请问双氧水中有多少摩尔的 H2O2 可以得到多少摩尔的氧气？这个题目好像很厉害的样子。
这我先擦掉哈。好，没关系，我们就是一步一步来做我们该做的事情。好，我们先把反应式写出来。反应式是2H2O2 产生2H2O 加上 O2。好，这边有没有用到克数？有对不对？也用到摩尔数，所以你两个都把它列出来。好，所以一步一步来，就是照步骤做。好，首先，同学，其实这里面有提到二氧化锰，二氧化锰有没有参与反应呢？有，但是它会消耗，不会，它叫做什么剂？催化剂。所以二氧化锰不会出现在这个式子里，它就是在上面它是在这边，所以你可以不用管它，知道吗？因为它只会影响速度，不会影响到产量。OK， 好，催化剂不会影响产量。好，那我们就来一步一步来写哈，摩尔数比是2:1，你们要算一下吗？这题要不要算看？不想。好，来，那克数比多少呢？2H2O2 是多少？H2O2 是2加上34，对不对？对，2摩尔的话就是68，好，68克，产生多少水呢？18的2倍，36克，对不对？氧气多少克？32克。好，这是克数比。好，所以以上这两个都是反应式的基本。好，那我们看一下，问题是现在是浓度10%的双氧水溶液68克，这句话什么意思？双氧水溶液就是说它里面有水也有过氧化氢，对不对？好，它占10%，也就是说100份里面有几份是那个过氧化氢？100分之10嘛，对不对？这叫10%，对不对？10%，然后总共是几公克呢？68，所以这个乘出来等于多少呢？6.8克的什么？所以真正的过氧化氢只有多少？这就是过氧化氢的量，有68克。因为那一杯溶液里面只有1/10才是双氧水，对不对？才是过氧化氢的比例。好，所以我们就找到材料了。材料呢，过氧化氢事实上只有多少？只有6.8克。好，那请问6.8克是几摩尔呢？他告诉你会不会算摩尔数？1摩尔是几公克 ？H2O2 写在上面 ，H2O2 是多少？1摩尔是几公克？34克叫1摩尔，那请问6.8是几摩尔？你就把6.8除以34嘛，对不对？34叫1摩尔，多少呢？可以约分，对不对？0.2摩尔。所以呢，它的摩尔数就是6.8除以34，对不对？因为1摩尔叫34嘛，那6.8就是0.2摩尔。好，所以我们得到的第一题是0.2摩尔。好，那请问氧气多少呢？他问你摩尔数的，那我就告诉他摩尔数嘛。到摩尔这边有没有问题？68克0.2摩尔，对不对？好，那我们要问摩尔，我们就看摩尔。摩尔数，过氧化氢跟氧气的比例是几比几？2份的过氧化氢可以产生1份的氧气，对不对？所以0.2摩尔可以产生多少摩尔的氧？就0.1嘛，对不对？就一半，对不对？0.1，所以我可以得到0.1摩尔的氧气。好，所以答案就是0.1摩尔。那你也可以告诉他多少克嘛，对不对？0.1摩尔是多少克 ？O2 是32几克？3.2克。好，所以题目基本上就是问摩尔数，不然就是问克数，再不然就问个数，对不对？好，不会太多了，对不对？
好，那个第6题没有图哦，图其实这一题其实在课本上面有，课本上面有。那我们就看课本的图好不好？我们就直接跳课本就好了。第2题就打叉叉好了，因为它在课本的第26页。嘿，我图忘了附上去。课本26页有图。嘿，第1题。好，取不同质量的铜粉在空气中燃烧，铜粉燃烧之后变成黑色的氧化铜。这个实验我们在之后会做到这个实验哈。称重如右图。好，你们看一下这个题目。他问你，2克的铜可以分多少克的氧化合？哈，我把图画出来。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哈。他说取不同质量的铜粉在空气中加热，铜粉会变成氧化铜。这个反应式要怎么写呢？你可以猜得出来它怎么写吗？它其实是铜，对不对 ？Cu 氧化，所以跟谁反应？跟 O2 产生什么 ？CuO， 对不对？好，但是这个有没有平衡呢？没有，对不对？2个氧，所以这边应该是2，2，2，2，对，好了。不过这一题其实不会用到摩尔数，因为它题目有在讲摩尔数，没有。好，那没关系，摩尔数就摆一边，然后我们就看克数就好了。这个什么叫做这图很奇怪啊、哦，它没有告诉你这是什么东西哦。加热前跟加热后的差别，加热前是谁呢？铜嘛，对不对？加热后就变成什么？氧化铜嘛，对不对？所以其实它这个纵轴应该是这样写哦，铜跟氧化铜，知道吗？好，那没关系，我们就直接看，加热前是2克，对不对？2克，加热后变几克？2.5克。那请问氧气占多少克？这叫做质量守恒，对不对？所以2克变2.5克，所以代表氧多少克？0.5克。所以第一小题的答案就是多少克呢？0.5克，对不对？好。所以呢，它其实是2比上0.5比上2.5这样，对不对？可以吗？好，那所以这个你也不用去管那个分子量什么的，它实际的实验就这样做，对不对？好，那接下来是什么呢？如果是4克的铜，好，材料现在改成4克，4克的铜跟4克的氧反应，请问产生多少克的氧化？嘿啊？我们看课本就好了，照课本好了，其实你就把它划掉，因为反正题目是类似的，可以吗？好，2克比上0.5克比上2.5克，2克比较先用完，对不对？所以4克的时候就用掉4克嘛，整个4克都用掉，所以用的话是多少呢？4克，那其实真正只会用到多少克的？1克的氧，对不对？好，所以这边会产生几克？2倍嘛，对不对？所以应该变成5克，或是你把这边加起来会得到5克。所
所以就会用到，会产生多少克呢？5克，这样可以吗？这种题目是看图解题的，好，这样可以吗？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他说安全气囊呢，只要碰撞就会产生爆炸那就会迅速充满这个空气那安全气囊的反应是什么呢？这叫做叠氮化钠这个名字有点奇怪叠起来叠，因为它有3个氮没关系，就 NaN3然后变成 Na 加上 N2。那各位很抱歉，当时候考会考的时候，他没有帮你平衡，你要自己先平衡。好，怎么平衡？怎么平衡？来，氮，钠 OK 平衡了，氮3个2个怎么办？找最小公倍数6，所以3的话乘以10是6，2，那这边就是2嘛，变成多少？3，好，223 ，OK， 很快就完成了。好，如果你这边都有练习，很快就可以知道。所以摩尔数比就是2:2:3 ，OK， 好，然后呢，所以平衡的简单整数，第一小题就拿到分数了，就2:2:3。那质量比怎么样？乘进去嘛，对不对？氮，钠是23嘛，对不对？氮是14乘以3是3、4、12、52，对不对？42加23等于多少？65，对不对？所以2摩尔的叠氮化钠多少？65乘以2，130，130克。以上多少？有没有算错？再算一次。65，好，所以130嘛，65 2倍130，那2摩尔钠多少？46克，氮气3摩尔，氮气是28，对不对？28乘以3，382是32，这有84。好，但是他问你的是质量比，你基本上不能这样写，为什么？要最简，所以它要约分，对不对？约分的话就是65克比上23克比上42克。好，这因为这是质数，所以应该没问题，就约分。好 ，OK， 所以这是它的反应。那现在他说他置入65克的叠氮化钠，完全反应可以产生多少摩尔的氮气？65克刚好可以产生几克？氮气42克，对不对？好，那问题是他问你的是摩尔数，42克是几摩尔？1.5摩尔，对不对？1.5。42除以氮是28，所以是7、4、28。7、6、7、42，4、7、28等于3/2。好，所以第3小题几摩尔？42除以28等于1.5摩尔。好，最后一题，请问是几克？几克？因为我已经把你直接23克。OK， 好，所以这就是会考的题目。好，那我们就下课。